很多皮革用了两年到三年，它就开始脱皮，脱，然后就不能用，所以他们就会来这边把它的皮给换掉。基本上我们包沙发有两种，要就是皮革，要就是布料。皮革那边就是我们可以选是说是假皮还是真皮，假皮就是人造皮啦，你一翻去后面你就大概是知道是人造的。另外一个就是真皮，你翻去后面就是你会感觉得到是好像牛皮的感觉，而且稍微会比较厚，当然有那个味道。做出来的东西假皮会比较平均，真皮做出来的东西比较皱，就是不平均的。基本上价钱方面假皮就是便宜真皮一半了，可是问题就是说做下去就比较热，真皮就做下去比较凉，可以长时间做也很蛮舒服的。通常那些有养宠物的，他们的沙发的布多数都是比较容易被宠物刮坏的。然后那宠物就是讲，他们一刮了一个小洞，他们就一直在刮到它一个大洞出来。布料方面建议是说，如果是有猫还是狗的话，就尽量不要用这种可以抓得到的，就是猫和狗很喜欢抓这种布料啊。你可能选择比较滑面的，好像绒布这样的方面，就是它抓不到，它就不会把你的沙发给毁掉了。以皮革沙发来说的话，那种比较大套的沙发，我会建议是说做半皮就好，你坐下去没碰到的地方就是做假皮，那些比较会碰到的地方就做真皮，所以它们的颜色方面是差不多在那边的。一个大套的沙发来说，可以至少省一个500到1000块这样。